梦回城啊，欢迎来到擂台，我是蓝火，咱们继续来看剑会的一个单挑赛啊。这把的话是牛局的一个狮驼岭碰到了一个晃悠的一个龙宫啊，双方的话都是在彼此门派都是佼佼者的一个存在哈、啊。这把的话是相互撞了一把小车哈、啊，有点尴尬是吧？观察方的一个运气也不是很好，直接中了一把大死亡，其实也不太要紧啊，因为对面的一个龙宫的一个点杀能力毕竟有限，如果对面的话是一个大唐是吧，有可能就很危险，但是对面是一个龙宫，龙宫的一个伤害它来的稍微稳一点哈、啊，它每回合都会输出，但是它不会一下子给你这么高的一个输出哈、啊，它的持久力比较强，哎，持久力哈、啊，大家都懂。对面直接起球，龙战于野。对面的一个抗性并不是很高，对面应该是一个偏法力的一个属性哈。加血，这把的话观战方打的也是非常聪明啊，直接是给对面后排的一个宝宝来了一把破碎，破碎的话不仅可以把对面的这个画魂，我的天哪，发生了什么兄弟们，对面一把金银三叠打了一万血，我的天是吧，直接是把观战方给干倒了，这样的话大死亡是把观战方给锁住了哈、啊，所以的话短时间也是拉不起来，但是观战方也不用害怕啊，因为大死亡的一个时间应该马上就要过了哈。观战方是吧，以守为攻，直接去拍对面的一个人，观战方还有一个锥子宝宝，锥子宝宝的话是可以给宝宝控制住的哈，所以的话观战方也是不害怕，抡起锤子就是和对面干，毕竟的话宠物多扛起来还是挺简单的哈。这两只宝宝把对面压得很难受，这只宝宝还带灵珠鸟，对面再秒，哦呦，伤害确实高哈、啊，秒起来，龙宫玩的就是信仰。这个宝宝绿了哈、啊，绿的很关键。如果这个宝宝不绿的话，对战方很有可能就赢了哈、啊。打飞林中鸟，嗜血追击啊！对面一把双龙。双龙如果就是说这个经脉可以打飞你的宝宝，会再次触发一把龙卷啊，所以的话现在双龙也是非常好用，大龙龟赶紧给自己卡大金哈、啊，这个绿绿绿绿绿绿绿